今天我来跟各位谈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很多人都把它当成是小事情，甚至觉得是睡得香、身体好的证明。我告诉你，这个观点是大错特错，错得离谱。我说的是什么？就是打呼、打鼾。你不要笑，你不要觉得这个没什么。你家里头的先生或是你自己，每天晚上那个呼噜声跟打雷一样，你还以为他睡得很沉，睡得很好。我告诉你，你每天晚上都在鬼门关前面反复横跳。这个打呼是身体在给你发出最严重的警告，他在哀嚎，在呐喊，告诉你我缺氧了，我快要窒息了。你听懂了没有？这个声音不是睡得香，是身体在挣扎求生的声音啊。那很多人不当回事，觉得吵是吵了点，拿个耳塞塞住就算了。等到问题严重了，白天没精神，头昏脑胀，血压也高了，心脏也不舒服了，才跑去找西医。西医看到这个怎么办？他不懂啊，西医的脑子里头没有痰湿、气虚这些观念，他拿个仪器给你检查，然后告诉你，哦，你的呼吸道变窄了，有阻塞。他只看到这个表象，所以他怎么处理？第一种，给你一个机器，叫什么正压呼吸器，晚上睡觉的时候给你戴上一个面罩，搞得跟电影里的怪物一样，然后用压力把气硬生生的往你肺里灌。好，表面上声音是变小了，看起来好像不缺氧了，但是我请问你，问题解决了没有？没有。那个把你的气道堵住的根本原因，那个身体里的垃圾，那个痰湿清掉了没有？完全没有。它只是用一个更强的压力，硬是把那个缝隙给吹开而已。你把机器一拿掉，照样打呼，这叫治疗吗？这不叫治疗，这叫掩耳盗铃，自欺欺人。你还要一辈子跟这个机器绑在一起睡觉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更狠的、更直接的，西医会跟你说，来，这个好办，开刀，把你咽喉里面的那个悬痈垂，还有周边的软组织割掉一点，让它变宽。你听听看，这是人话吗？我们身体上长的任何一块肉，它都有它的作用，都是千百万年演化来的。你凭什么说它没用？随便就把它给割了。好，就算你今天把它割了，我问你，那个造成你气道堵塞的根源，那个不断在你身体里制造垃圾，产生痰湿的脾虚问题，你处理了吗？你动了吗？没有。所以你割了第一次，过个几年，那个痰湿垃圾继续堆积，又给你堵起来了，到时候怎么办？再割第二次吗？你的喉咙能让你割几次？这就是标准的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只看现象，不看本质，不但治不好病，还把身体搞得残缺不全，愚蠢至极。诸位，你们都被骗了。打呼真正的问题根本就不是你喉咙长得怎么样，你记住，问题的根源 99% 都出在你的脾胃。什么意思？我讲个道理给你听，很简单，一听就懂。你看我们的呼吸通道从鼻子到咽喉，它本来应该是一根非常通畅的管子，对不对？气流进进出出，畅行无阻。那为什么会变窄？为什么会堵住？我告诉你，就是因为这个管子里面被很多黏黏糊糊的脏东西给糊住了。这个脏东西中医就叫它痰湿。这个痰湿是从哪里来的？是天上掉下来的吗？不是，是你自己吃进去的东西没有被身体好好的运化吸收，变成了垃圾堆在身体里了。而负责运化这些水谷精微的脏腑是谁？就是我们的脾胃。黄帝内经讲得非常清楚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助痰之器。这句话什么意思？脾胃就是那个制造痰湿垃圾的工厂，而你的肺和呼吸道就是堆放这些垃圾的仓库。你听我说，脾胃的功能就像个家庭主妇，负责把买回来的菜洗好、切好、烧好，变成一家人能吃的营养。如果这个主妇懒惰了，生病了，她不干活了，那这些买回来的菜是不是就堆在厨房里，慢慢的腐烂、发臭，变成一堆垃圾？我们身体也是一样，你的脾气虚了，功能下降了，
你吃下去的饭，喝下去的水，它没有办法100%变成气血去营养你的身体。那没有变成气血的部分跑哪去了？就变成这种半成品的垃圾，也就是又湿又黏的痰湿。这些痰湿垃圾会到处跑，堆在关节，就是关节炎、关节痛；堆在皮肤底下，就是肥胖、脂肪瘤；堆在血管里，西医叫什么？高血脂、动脉硬化。那如果它顺着经络往上走，堆积在你的咽喉部，好了，你那个原本通畅的管子内壁上就好像被涂满了一层厚厚的胶水，甚至长出息肉，它自然就变窄了。这就好比一根吹气的管子里面塞了一大团丝棉花，你再用力吹气，是不是就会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，而且非常费劲？打呼就是这个道理。你的咽喉就是那根管子，痰湿就是那团丝棉花。当你晚上躺下来睡觉的时候，肌肉一放松，那个被痰湿挤压的更窄的通道，气流一通过，摩擦震动，惊天动地的呼噜声就出来了。如果堵得再严重一点，气流瞬间过不去，那就叫呼吸中止，那个是最危险的。大脑瞬间缺氧，心脏就要拼命工作，长期下来，心脏病、高血压、中风，各种心脑血管的问题通通都来找你。所以你现在懂了没有？解决打呼的根本绝对不是去搞你的喉咙，不是去带那个呼吸器，根本在于要把你身体里面那个制造垃圾的工厂给整顿好，要把那个堆满你气管的丝棉花给清出去，这就叫健脾祛湿，这才是治本。我讲个医案给你听。前2年有个病人来找我，他是做大生意的老板，很有钱，他不是来看打呼的，他是来看他的高血压跟心脏病。他说他找了很多名医，吃西药控制，血压还是高高低低，心脏老是觉得不舒服，胸口闷。他一坐下来，我就看他的脸，整个脸色是黄的，有点浮肿，特别是那个眼袋肿得像挂了2个水袋一样。我让他把舌头伸出来，我看看，哎呦，那个舌头又胖又大，上面铺了一层又白又厚腻的舌苔，就像刚下过雪一样。嘴巴一张开，我就闻到一股湿浊的气味。我一句话都没问他病，我先问他，你是不是晚上睡觉打呼像打雷一样？他眼睛一下就瞪大了，看着我好像见到鬼一样。他说，你医师你怎么知道？我老婆为这个都跟我分房睡好几年了，我还去做过那个什么睡眠监测，说我一个晚上呼吸要终止几十次，吓死人。我说你这个不用监测，我一看就知道。我再问他，你是不是早上起床的时候头昏昏沉沉的，像裹了一块湿布，四肢感觉很沉重，人很疲倦，怎么睡都睡不饱。他拼命点头说，对对对，就是这种感觉，每天都像没睡醒一样，要喝好几杯浓咖啡才能勉强工作。我告诉他，你这个高血压、心脏病跟你的打呼病根是同一个，就是标准的痰湿内阻。你的脾胃太差了，身体里面积了一大堆的湿气垃圾，清不出去，这些垃圾堵在你的咽喉，就造成你打呼，堵在你的血管，就造成你血压高，蒙蔽了你的心阳，你的心脏就觉得闷不舒服。西医给你开降压药，给你通血管，都是在下游通水管，可是你上游那个垃圾场还在不断的排污啊，怎么可能治得好？他听完恍然大悟，他说，对啊，我就是几十年来应酬太多，天天大鱼大肉，又喜欢喝冰的啤酒饮料。我说，这就对了，你这就是自己把自己的脾胃给搞坏了。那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我没有给他开什么复杂的方子，我先给他一个立竿见影的食疗方，让他每天当茶喝。再来，我给他立下铁的规矩，让他从生活上断根。我那个方子是什么？诸位你记下来，这个非常好用。我就用了2味东西，陈皮跟茯苓。我让他去中药房买好的广陈皮，就是放得越久越好的那种，颜色很深，再买点茯苓，每天用大概10克的陈皮配上15克的茯苓，像泡茶一样，用开水冲泡，盖上盖子焖个15分钟，然后就当一天的水来喝，喝完了再加热水，直到没有味道为止。你听我说，这个方子简单，但是道理非常深。陈皮是什么？它辛香
能够行气，最重要的是它能够燥湿化痰。你脾胃功能不好，气机不畅，痰湿就容易凝聚。陈皮一下去，气机一通畅，就像一阵风，能把那个湿气吹干，把那个粘稠的痰给化开。所以堵在你咽喉里的那痰湿棉花，陈皮就能把它给化掉，给弄干，好不好？但是光化掉还不够啊，垃圾要排出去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就要靠茯苓。茯苓这个药，你去看它的质地，它就是长在松树底下的菌类，质地疏松，它的药性很平和，甘淡，就是专门利水渗湿的。它能开通我们身体的水道，把你身体里多余的湿气被陈皮化开的那些痰湿浊液全部打包，让它们顺着小便痛痛快快的排出去。你看，一个是负责在上游化痰燥湿，把垃圾打散，一个是负责在下游利水渗湿，把垃圾清运走。两个药一配合，一个攻一个通，标本兼治，这就够了。光喝这个还不够，要断根，必须要从生活上改。我给他下了3条死命令，我说你要想活命，就必须做到。第一条，戒掉所有生冷冰凉的饮料和食物，特别是冰啤酒、冰牛奶、冰西瓜。我告诉他，你的脾胃本来就已经功能不好了，你再灌冰水下去，就等于一盆火上浇了一盆冰水，那火马上就熄了。脾胃一寒，运化功能更差，制造痰湿的效率就更高了。第二条，戒掉所有油腻、甜腻、黏腻的食物，什么炸鸡、蛋糕、糯米做的汤圆、粽子，这些东西本身就湿气很重，非常难消化，吃下去直接就变成痰湿垃圾，等于是给你的身体雪上加霜。第三条也是最重要的一条，晚上7点以后不准再吃任何东西。我们的脾胃也需要休息啊，你晚上大吃大喝，它就要加班，工作久了就过劳了，一定罢工。而且晚上阳气要内收，身体代谢变慢，你吃下去的东西更容易堆积起来，变成痰湿和脂肪。就这样，他回去就老老实实的照做了，每天喝陈皮茯苓水，严格管住自己的嘴。结果怎么样？1个月后他回来复诊，我一看他整个人的状态都不一样了，脸上的浮肿消下去一大半，眼袋也变小了，眼神都清亮了，舌苔也退掉了，变成了薄薄的一层白苔。他很兴奋地告诉我，倪医师太神了，我才照做1个礼拜，我老婆就说我打呼的声音小非常多，几乎听不到了。现在1个月过去，呼噜声完全没有了，而且我早上起来头脑非常清楚，身体感觉很轻快，连体重都轻了5公斤，我去量血压也降下来了，西药都减半了。你看，这就是中医的智慧。我动他喉咙了吗？没有。我给他带呼吸器了吗？没有。我只是把他身体里面那个制造痰湿的源头给关掉了，把已经堆积的垃圾给清理干净了，源头一清，水道一通，所有的问题，大呼、肥胖、高血压，通通都迎刃而解，对不对？所以诸位，今天我讲了这么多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明白一个最根本的道理：健康不是靠那些复杂的仪器，不是靠开刀，不是靠那些治标不治本的西药，真正的健康是来自于遵循我们身体自己的自然的法则。你的身体是你自己的，它会用各种方式跟你沟通。打呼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，你不要再去忽略它，不要再以为那是睡得香，你要去听懂它背后的原因，去解决那个根本的问题，把你的脾胃照顾好，管住你的嘴，不要再用那些生冷寒凉、油腻甜腻的东西去伤害它，让你的身体保持一个干净清爽的内环境，气道通畅了，气血调和了，你自然就能夜夜安睡，一觉到天亮，而且是无声的高质量的睡眠。